单选题19这一题是一次函数，那其实这一题基本上呢，只要看一下图表。那现在的话，我们知道它通过什么32，好，所以啊 ，C3 的时候这边就是 C， 所以这个是正确的。那 b 大于零的话呢，对 ，b 的话是这里的 y 坐标，这是 b 也是正确的。那 d 的话呢，它当然是越往上呢就越大，所以这边也是正确的。那错误就是发生在这个 a。A 的话它应该是大于0，所以答案就是选项 A。